因为我看你戴眼镜了，要给谁问了？身体有什么东西？皮肤。身体有什么东西？啊，皮肤。肌肉。还有什么？血液。骨头。神经。经络。还有什么？细菌。水。五脏六腑。还有什么？气。血浆。血液。还有什么？最重要的你们都没有谈。淋巴。还有一个最重要的，政府从来不告诉你的，因为2002年才发现的。来跟我说，磁波。只有我的老生知道，新生都不知道。我才跟上面来讲磁波，所以第四个理论叫磁波共振理论，因为血液输到了每个部位，因为每个部位需要的血液有没有一样？不一样。来看我这里，我这一手这一脚在动，你看这一脚一手没有动，血液需要一点点就够了，这个需要很多，对不对？每个部位眼睛一点点，鼻子一点点，耳朵一点点，所以需要血液是不是都不一样？同时需要血液。你身体靠什么系统去运作？循环哪一个系统？叫做磁波共振。跟我说动脉磁波共振理论。动脉磁波共振。它用高波、低波、长波、短波、中波不同的搭配，把血液输送到同时不同的部位，量、哇，有跳不？好，问题来了。这位先生跟你，他比较不喜欢动，血液由上面做到末梢，末梢静脉没有回流，啊，你有动，你有回流，他没有回流，一直血液下去，那是不是手会胀胀，脚会胀胀，阴部会胀胀，屁股头会胀胀？没有，为什么没有胀胀？代表人还有一个系统帮助人体，所以你有动。没有胀，他没有动也没有胀，表示还有一个系统在帮助人。来跟我说，动脉回流理论。动脉回流理论，就在你的手脚，你不信的话，有没有人有实验的精神？你有没有实验的精神？有哈。回去以后，先到文具行，好不好？我先问你家有没有厨房？有啊。啊，有哈。你先到文具行买20根的3秒胶。20根3秒胶。哦，你写下来了，不能忘记哈。20根3秒胶，然后回到家里面厨房哈，看这里，把你的手要拨开，跟拨开，拉开，有一条血管是圆的，正时又把它拨回来，用3秒胶把它粘起来，所以要20罐了，手10罐，脚10罐了。我放弃。开玩笑。不然我在每次讲，我老师都在笑，心。老师喜欢开玩笑。也就是说，你手脚都有回流系统，所以老天对人有没有很好？有没有？有。啊，这个理论我们政府有没有告诉我们？啊，问题来了。刚刚讲的5条理论都是动脉理论，对不对？是不是由上往下，对不对？啊，你怎么由下往上？静脉，有没有看过静脉？卫生署告诉我，你绝对不能告诉人家静脉长什么样子，啊，也不要告诉人家静脉是怎么走。你讲，我想要不下讲，你讲讲了一些问题。各位新朋友，你们想不想了解静脉的走向跟静脉的形状？想不想了解？想。还不也够嘞？以前也够嘞。让他倒，不然太多了。啊。太多了，要倒一些啊，倒88、98吼，有力无？有力吼。啊，你这里要听着？对。对哦。对。有影无影？有影，啊，好我讲哦，是你要听，不是我要。你叫我唔好讲嘞。为什么你叫我不要讲？我说
是你们要求的，不是我给我的哦。他只要找我，我说你们叫我讲的哦。没问题。哦，不能把罪过归在我身上哦，是你们要听的哦，你听对不对？要听的，我们要听，你要听的哦，要听，对。问题是你的，不是我的哦。好。好，静脉跟动脉，动脉是一整条，到末端才有一个小门，静脉是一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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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每一节有2个门。你跟我说，下面门下面的门是关，上面门是开。上面开。看这里啊，看这里啊，我这边有静脉有几十条、几百条，我不把它当做一条。下面门是怎样？关。上面门开。啊，弟弟，现在不要讲话，弟弟。哦，你们等一下讲，你能来大情况，你能够有学问的。哦，产品都不要讲了，你们2个讲哈。下面门关。上面门开。上面门开。上面门开。上面门关。上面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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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下面门。哦，100分。好，听到没有？我现在把它用力一挤，下面门是关着，对不对？用哪开？开是在家。我那一挤，要开就在家。我一挤就在心中。所以我告诉你，你懂得这个理论，至少300-400种疾病通通不见。所以为什么卫生署也下令各大报纸及电视媒体通通不能写文章？你讲我的文章看出来，医院有手一点安怎倒？等风病啊，倒咱等个健康吼，咱创造社会价值更高呢，努力不？所以你要不要？你想想，今天为什么很多人心脏瓣膜萎缩，是因为一肺的落去背起来，1000cc 落去啊，800cc。啊，顶头营养又嘛无够，啊麻就一直加，啊，迄个顶头燕麦薄，心脏燕麦薄，无水啊，过度，无啦，就萎缩起来，营养无够。我有食呢，有食到有食呢。你的静脉有没有有效往上冲？好，他那个理论跟我说。静脉逆向虹吸原理。静脉逆向虹吸原理。你懂这个理论，几条8种病就无病，好不好？好。你知吼？我怪伊吼，会打电话都叫人就博士来找我。其中有个博士来找我，他不知道，他以为说那博士他们里面的。其实这个博士是卫生署里面一个顾问团的团长，他是我的结拜弟弟，他不知道。他说：“大哥，你老公叫来找你，讲叫你个理论嘛，你爱讲的爱救人，你就一天救一个就好啊，你唔好安尼开课啊，我找到就说你本人病都开课，我网络都开课，你好羞啊！起码800-900万人拢要看你。”你知影委员处今晚每一个礼拜在开会，开什么会？你知影不？我开什么会？台版来公理，如何让口型的信息让人们误解？如何让老师的言论让人们误解？真理是遮不住的。遮不住的。对，真相只有一个。只有一个哦。对。因为诚实的知识就是力量。对不对？对。弟弟，诚实的知识是不是力量？是。对不对？对。谁怕谁哦？乌龟怕铁锤。反正我这头亮亮的，再打它也不长泡啊，还是亮亮的。反正他把我弄得耳青眼灰，我里面有很多的美容师，他会在把我弄，就把它点一点又变亮亮的。所以我会告诉你一个问题说，今天。我们要不要有一些真正的资讯？